圆了，这个我都舍不得戳。接下来大家看一看我这个草莓爆米花的力量，扑面而来的草莓的味道，然后给它来回拉扯就行了，轻微的卷了个小泡，还是很炸的。接着。芝士米粒，超级拉丝，这个是很爆炸的那一款。超级声控。继续拉，一点都不掉米粒，拉伸力特别好。这个是国产的牛头，特别的光滑，好光滑呀！跟进口牛头的手感是一样的。起个泡。好爆炸呀！这个你手感也太棒了，它是属于那种软身的感觉，但是很好拉，也不粘手，手感特别棒。